说起什么节日？哈芝节。哈芝节，穆斯林哈芝节，他们今天一大早就去 mosque 里面了。哎，你看，你们看他这个闹钟。我们现在来到了马来西亚的传统饮食店。是的，评分挺高的，他们服务还是挺好的。我们现在咖喱面已经上了，味道还行，没有特别的重口味，我觉得对我来说咸淡正合适。他们店很有名的牛肉，我觉得味道很不错，真的不错吗？是，有一种冬阴功那种独特的香料味道。就白饭有点太干了。我在这照一下。在韩国资本主义国家待多了，这我们都没看过。还是社会主义好啊！社会主义好，社会主义好，社会主义国家人民地位高。厉害厉害厉害！出去还蛮幸运的。好人一生平安。刚刚雨下超大，然后我们在突然就下大了，哎呦我天呐！然后一个先生，然后就过来，然后主动载我们去，他都已经过去了，然后又退回来，特别好。接下来去那边搭船，那个还挺美的。这个。是。这里走过去不是挺美的吗？是吧？你确定啊？那边过去也挺美的。雨终于停了，我们2点半出发，总共环游3个岛，第一个岛跟最后一个岛都会有游泳，所以我们就搭了泳衣。对，我们在这拍照也可以。是。哇，好漂亮这个。漂亮啊，还行。还行。忽然豁然开朗的感觉，视野是。我觉得晴天应该会更美吧。对啊。它那个雨天把下面水就泥都弄起来，然后就变得不是很清。现在出发了，2点半了都，还没开始呢，又延迟。现在我已经习惯它这个时间了。现在上船了。两边这个。呀！华韵岛，我们买了这个票，因为里面好像就只有这样吧。So you guys have to do this or not? Okay, we think about it. Because actually, give me 1 second. Because it's just far away, just not there by the lake. 7 minutes to go to the lake, 7 minutes to come back. 哦，现在要下去了。啊，可是有雷声，船上翻的声音。大圣。怎么样？嘿嘿。准备吧。跳呀！
来1、2，跳！好了，来吧来吧，开始了开始，一直在开始。我们先玩好了，出去。你录了吗？啊，我们手脚丫。流沙河简直对，流沙河。我们刚才看见了孙大圣，奥斯利没看着。我们脚丫子这个打水的声音。哇，这真美。哇，你看那个那边偏深蓝色。我们这是凉。给我个底下一点啊！啊，那个爸爸，他的新闻还没丢了，可我们登岛了，现在是第2个岛。这个叉子好白啊！这是我们船。记住它，然后不要上错它。这次我们要跟着他们一起啊！这边海挺漂亮的啊。美。哦。这个我觉得比那个真南海滩。对对对，他们说真南海滩因为人太多了，就不是很干净。哇，这个沙子干净多了。哇，你看这个好绿啊！对对对。哇哦，全是。选择玩好了之后，出太阳，晴，然后我还流血了，就是好可怜，被那个石头勾到。哇，结束了。对，强推，太棒了，35马力，包你玩到爽。